那执行 string copy 的时候，我并不知道说 t 的有效空间有多少，我不知道。我执行 string copy 的时候，我知道这个 t 直到了那个地方真的有效区间多少，我不知道，没办法知道。OK， 那这时候会出什么问题 ？string copy 会 copy 到 t 字串，就后面那个字串的0的地方出现的时候就停下来，对不对？所以假设 text 字串长度是有90个 byte， 那会发生什么事？我现在从2000开始，好，一直抠一直抠，20个 byte 到了，接下来第21个 byte 在哪？跑到这里来了，那出什么状况？那事情大条了，这真的事情就大条了。x 原来可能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 value 在那边 ，x 可能是一个控制的变数 ，OK。那当 copy 完了以后 ，x 有的指数乱掉了，对不对？那你拿一个乱掉的数来去控制你那个地方的控制回圈的事情，那你整个就乱掉。那就会可能会出现的情况很多种，一种是跑出来结果你觉得不合理，你并没有这样做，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行为？你可能会去查说x y t 我那边那个地方怎么做它，然后 x y t 的算法是怎么样，可能是用 power 什么算那个的运算，你再怎么算，怎么会出来一负数？我明明都是用加的，然后加完以后你还跟它取绝对值，一定让它大于0。那你逻辑再怎么 check， 你都发现你逻辑不可能产生这个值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很可能原因是因为你有一个地方不小心，去 copy 一些东西的时候，盖掉了一些不应该盖掉的地方。记得，这个在未来的 debug 的时候有用，很多的 bug 跟这些东西有关。就是我们以前在写程式的时候，我印象最深的就是碰到这种 bug 的时候，那时候还没有那个经验的时候，没有去想到说要透过这个地方检查的时候，那就很辛苦，查半天，觉得都对啊，我逻辑都对啊，然后把那个函式拿出来独立去乱一遍，也都对啊，但是合在一起就不对了，那就开始一定是电脑有问题，还是 OS 有问题？我明明在那台电脑可以跑啊，这 OS 的问题，我在 Linux 可以跑啊，怎么跑到电脑不能跑？我还听过学生这种事情也不少。我明明在那台可以跑，换台机就不能跑。那我那一台所有机器都测试都过了，到这一台就是不行，这一定是 OS 的问题。那个台语有一句俗语叫做“北向塞准向 KY”， 什么意思？就你不会开船，然后嫌这个溪是歪的。那通常就是说，一个经验有很多情况，就觉得你的逻辑都没有问题，但是为什么会突然会这样子奇奇怪怪的出来？那这个很有可能就是你不小心的几个可能性，一个是初始化没有做好 ，initialization 很重要，在使用程式的时候，在做程式的时候，使用到哪些变数，那些变数的初始值，你去 check 一下，它有没有适当的初始值。我们很多时候假设一些初始值是0嘛，对不对？想说啊，整数就从0开始，然后但是都不一定的。OK， 你如果没有给它一个适当初始值的话，就有可能它一开始的时候就得到一个乱数值，然后就拿那个值来做，那就可能都不是你预期的。另外就是这种 point 相关的事情，跟字串有关的事情，很容易有 bug， 要很小心。就养成好习惯以后，就会。这种情况就会比较少，然后就养成一个观念，就是有 bug 的时候，在这一种 initialization 的问题、address 的问题、point 的问题、while loop 的问题，都去 check 看看。当然有些时候 debug， 如果你有一些环境的话，就是有些 debugging 的一个 environment， 它会给你整个那个。开发环境，你可以去监视每个变数的变动的情形，那个会比较容易，就是
有些时候那个开发环境会帮助我们做 debug。另外的话就是，我会找助教花一点时间跟大家介绍一下 GDB 开始了没有？还没有 GDB 就 debugging 的那个，应该还没有，还是有？还没。叫我们会助教的话，可能会上一个时间让助教来讲一下，就是怎么用那个 debugging 的那个 tool。OK， 等你们层次开始比较大一点的时候，这个 debug 就常常需要，那要善用工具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所以我们可以这样做，就是我 allocate 好了以后，我就可以做这个 copy 的动作。但是 copy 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右边的字串，好，跟左边字串来讲，左边的那个空间一定要能够足以容纳右边这个字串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就是这几个函数，等会我们会去写它的那个 code。常用的就是 stringlet， 是给我一个字串，我回传整数，然后再来 string copy 就是复制 ，copy 字串，从右边 copy 到左边。那 string compare 是在做比较，这两个字串谁大谁小？那么字串大小的关系怎么比较？好，我问一个问题 ：apple 跟 applet 谁大谁小 ？apple 跟 banana 谁大谁小？这两个大。按照它的比较是这样，它是按照字串的字元的 ASCII 码的那个值 ，OK。或者严格讲，就是不要讲 ASCII， 就是一个一个 byte， 把它当做一个 one byte integer， 我一个一个 byte 来比。所以字串在比较的时候是这样，很简单，我从第一个字元比起，看这个字元谁大谁小。如果一样，我就比第二个字元，再一样我就比第三个字元，一直比到不一样为止。如果你全部都一样，一直比到0都一样，我就得到0等于，就等于，对不对？所以那一个问题的，我 string compare 要 return 什么东西的代表着说谁大谁小。string compare return value 是 integer 整数。它 return 是这样子，它相当于是 return 小于0，等于0，大于0。OK， 它 return 这样的一个字。如果等于的话，表示等于0就表示 return 0的话，就意思就是说左边字串跟右边字串是一样的。OK， 那到底会 return 什么呢？会 return 多少的数字呢？它 return 的值有可能是在负的一个 byte 的那个值到正的一个 byte 的那个值，就 depends on 说那个它比较的那个字元是多少的值。它简单讲，它就是把左边的值去减掉右边的值来 return。我所谓左边值跟右边值是说，它比较哪一个字元不一样，就拿那个不一样的字元去两个相减。把相减的结果回出来。OK， 好，我们学过了 ，A 是一个 code， 那么 A 应该有一个整数值，对不对？那就是编码的值嘛。OK， 那 B 是不是有一个值 ？A 跟 B 谁比较大 ？B 大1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 Apple 尾巴是不是有一个0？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说 apple 跟 applet 谁大？这边都一样，到这里都一样，不一样的地方在这里。那 t 有没有值 ？t 有，所以 t 跟0谁大？一定 t 大，0是最小。OK， 所以我如果是 apple 跟 applet 比的话，就是最后就是拿0减掉 t 来回传，
就得到互数。所以如果回传只是互数的话，左边小 a， 右边，对不对？就看我回传只是正数、负数或是零。如果零，两个相等，比方说我一直比到最后了，最后一个是0跟0，那一减两个都是0，回传还是0。right？ 那如果不是的话，我可能就比到其中有一个出现0的，我就要回传了，或者是我比到一个地方不一样，啊 ，OK， 比到不一样的地方我就回传。那回传值就是由前面那个字串的那个字元减掉后面字串的那个字元。所以像这样子 ，A 文跟 banana 谁大？比第一个字元两个就不一样。那回传多少 ？A 减 B 嘛。那 A 减 B 得到多少？负1，所以就是左边比较小。OK， 所以这个是 string compare， 好，这是我们可以给它两个字串，然后去 compare， 那回传值就是一个整数，这是一个负数，或者是等于0，或者是正整数。好，然后有一个是 string cat， 那这个回传值就不重要了，它是把 S 字串 copy 到 T 字串的尾巴，所以这个动作会让 T 字串越长越大。一样的问题，就是有签到这种 copy 的时候，一定要小心有没有爆掉。只要处理字串，你就记得你要 check 说你自己要小心，这个地方会不会造成爆掉的问题，会不会造成写到不该写的地方。OK， 好，我们来看 string compare 怎么做。写一下 string compare 的函数。这个有没有写过？第4章有没有？之前有没有？有没有印象 ？string compare。这个实际上可以不用。好，我们说 string compare 很简单，我可以这样写，你们看有没有问题？我用一个回圈，当 star s 等于 star t， 我就往前下一个位置。这个意思是我现在两个字串，一个一个比，然后这边是 A B A， 这边是 A B C。那它的概念是这样：一开始这是 S 指到的位置，这是 T 指到的位置，对不对？这两个都是 point， 都指到的是阵列嘛 ，OK， 都是指到字元的地方。ST 宣告是 point， 都是指到字元的位置 ，OK。那我们上次有讲过了，只要是 point 的话，我对 point 可以做一个事情是。我可以
SP 加加，意思是让 SP 直到下一个位置，就是把它的内容加一个位置。那个加一不是真正说，只是比方说它是238，好，那我就把它加变239，不是。它理论只是一个位置，所以它的加一是说直到下一个位置，就是它的那个形态的下一个位置。OK。好，所以 S 加加 T 加加指的就是，比方说我现在当 star S 等于 star T， 就当这两个一样的时候，我就指到下一个位置。所以这个第一个回圈完了以后就指到这里。好，继续一样的话就指到这里。好，这回圈不等了，出来了，回圈就出来了 ，right， 对不对？回圈是不是要出来？出来的时候。我做一个事情 ，return star s 减掉 star t， 所以 star s 是多少？我刚刚那个例子 ，star s 里头是什么值 ？a， 对不对 ？star t 是 b 嘛，所以 a 这个资源减掉 b 这个资源得到就负1，就回去了，正确，是不是得到负1 ？OK， 那你的判断就变成是 if string compare 小于0的话，那我就是走什么事情，等于0做什么事情，大于0做什么事情，就是小中大。